万万没想到，我在小红书里发现了一个新城市。我平时一大乐趣就是在小红书里吃瓜，比如说哪个明星翻车了，为什么翻的，上一次什么翻的，又是怎么圆回来的，从正文看到评论，再从评论发现新瓜，接着顺藤吃瓜，别提多精彩了。今天我刷到一个人，他吐槽另外一个人英语语法不好，写东西错误太多。评论我没仔细看哈，我是被博主的定位吸引过去的 Los Angeles。 你们仔细看哈， Los Angeles， 他不是 Los Angeles， 他是 Las。开始我觉得就是博主笔误把 E 写成 A 拼错了，但是我的八卦之心怎么能让我这么半途而废呢？我就在 APP 里面搜了一下 Los Angeles， 好家伙，1000多条 Los Angeles 的旅游笔记啊！你看这个 Los Angeles 的吃喝玩乐攻略， Los Angeles 的网红餐厅，空旷的 Los Angeles 专门把名字 P 到了图上，在 Los Angeles 听脱口秀，在 Los Angeles 拜佛， Los Angeles 市中心的批发市场，这不对劲啊。哎，你这么想哈，比如说你是个老师，你们全班50个人，有25个人都做错了同一道题，而且错的方式还一模一样，这哪有这么巧的事儿？八成是抄的。出于一个互联网产品经理的直觉哈，我就走了一下小红书的发帖流程。到了地点这一步，输入 Los Angeles， 看吧，旅游目的地。同样有这个问题的还有微博哈，你看定位错误，结果就是留学顾问介绍的 UCLA University of California Los Angeles， 2020年 NBA 总冠军湖人队 Los Angeles Lakers。看来这口锅要扣到 App 的头上 ，App 里边它标注错误地点，导致用户都抄错。然后我打开了搜索引擎。哎呀，大开眼界啊 ！TripAdvisor Los Angeles 4天旅程 ，Pinterest 27个 Los Angeles 的想法 ，Instagram 加州的 Los Angeles， 最绝的是 Yelp Los Angeles 的10家 Los Angeles。最后，我想起了鲁迅先生的一句话：“这世上本没有 Los Angeles， 说的人多了 ，less 就变成了 less。”